自民党在参议院选举中拿下63个席位，大获全胜，不止过半数，还超过改选前55个议席。虽然胜选，但现场没有喜悦的气氛，因为选前两天安倍晋三遇刺身亡。不过自民党这次的胜利将让安倍晋三的遗愿能顺利推动。内容における3分の2の結集をしっかり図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できる限り早く発議にこの至る。这次选举结果不只能完成安倍修宪的心愿，也让首相岸田文雄通过期中考。因为接下来3年，日本都不会举行中央选举，岸田文雄将迎来黄金3年，在内政外交上都可以放手一搏。このメンバーで戦ってきました。これからも国会に行って。台一候选人联访第4度当选，不过这次他惊险获胜。这次参院选举有35名女性当选，也创下新高。另外，安倍遇袭事件也让投票率提升到52%，出现不少同情票。From very early on in his career, his goal was that the government, the civilian government, needs to be stronger. We need to have a proper national security establishment that can play a role defending Japan in the world and also contribute to our alliance with the United States. 尽管安倍去世，他还是影响着日本政坛。专家预测，首相岸田将继续照着安倍政策路线走。TVB 新闻谭根妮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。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